咳嗽不停，咳嗽反复，推荐你吃止咳葱。洋葱里含有胡皮素，有祛痰止咳、抗菌消炎的作用。准备红皮洋葱2个，这个洋葱比较小，我们用2个。如果是大洋葱，1个就够了。洋葱选用红皮的，营养价值更高。先将洋葱皮剥开，切成小块，拿一个大碗，中间扣个小碗，放上洋葱，锅中倒入水，把碗放进锅里。水开后，中火蒸20分钟，关火，再焖10分钟，将洋葱取出，打开小碗，再用纱布把洋葱里剩余的汁液挤出，把洋葱汁倒进碗里即可服用。早晚各蒸1次，连续吃几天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请订阅金菩提宗师 YouTube 平台。